小趋势。我们预计随着它逐渐的远离马祖的海面，可能会在2点半的时候解除台风警报。另外，同时在受到西南风影响，目前在中部跟南部地区的降雨呢是相当的明显，我们也持续发布豪雨特报，也要提醒大家一起留意。那我们先从今天上午11点的卫星资料来看到。在今天上午11点，这个台风它已经来到了马祖大概北方大概200公里左右的位置。这个台风在今天早上8点的时候呢，先掠过了浙江省外海的沿海的一些岛屿之后，在8点左右登陆中国浙江省的沿岸。目前的位置呢是在浙江省的温州市附近，而我们预计这个台风在未来会持续的朝西南西的方向前进。不过受到陆地的破坏，它的暴风半径有持续减小，强度也有减弱的趋势。后续呢可能会逐渐的减弱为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因此，假如这个台风它的路径没有太大的改变，强度跟结构也如预期的减弱或缩小。那接下来的话，可能就会在2点半的时候考虑解除台风警报。不过这一段时间，因为它离台湾还是相当的接近，尤其是马祖啊，所以在风跟浪的部分还是比较大一些。提醒马祖的朋友还是要留意天气的变化。另外，受到西南风的影响哦，在今天的时候，中南部从清晨开始陆陆续续出现一些明显的降雨。目前降雨呢还在持续当中，所以我们先从雨量的观测来看到，从今天到目前为止下雨的状况啊，可以看到比较明显的降雨是出现在嘉义以南的山区以及高雄跟屏东的平地这边，降雨呢是非常的明显的，累计雨量最大的地方是出现在屏东的平地，目前已经有来到213毫米了。而过去这几个小时是在高屏交界的山区多纳林道这个地方的话，累计雨量也相当的迅速，时雨量呢有超过90毫米哦。所以我们目前呢持续的针对了部分的地方发布了豪雨特报，其中在高雄的山区、屏东的地区目前是豪雨特报的部分，而另外在台南地区、台中南投地区以及云嘉山区目前持续发布大雨特报。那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到接下来降雨的发展的状况啊，可以看到在过去这几个小时，主要的降雨呢，主要都是集中在中部跟南部的山区。那有些地方的话，其实降雨呢还是比较剧烈一些，所以要提醒大家特别留意。那我们也会适时的发布大雷雨即时讯息，来警示大家强降雨的发生。而另外，随着台风逐渐的进入到了中国的浙江省之后，台风的外围的环流其实目前也开始影响到马祖地区。那在外围环流通过的时候，也不排除可能会出现一些比较大的雨势出现。那在未来的降雨趋势上面呢，可以看到，因为在预期上面，西南风会是今天早上这一段时间是最为强劲的，所以主要的比较明显的降雨大概是在今天的上半天。下午之后呢，会有逐步的减缓的趋势，但我们还是预期在中部跟南部的山区仍然会有比较大的降雨出现，而另外在马祖地区也会有一些较大的雨势发生。而到了今天晚上之后，降雨呢是逐步的缓和，但是同样的，因为还是有些西南风的关系，所以到明天清晨的时候，南部地区尤其是沿海还是会有比较高的降雨几率，那甚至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情形。不错，我先告诉大家一个最新的消息，如果是依照现在这条路径来走的话呢，那么气象署最快在下午2点半有机会可以解除沙德尔台风的海上台风警报。我们来看一下，其实沙德尔台风在今天早上的8点的时候已经登陆大陆的浙江玉环，那么呢，在下午的2点呢，有机会呢就可以脱离它的暴风圈，所以说呢，有机会在2点半解除海警。但问题是啊，警报解除了，台风这条路径走的同时呢，它也把一些强而且暖湿的西南风给吹进来，所以今天此时此刻到现在，在嘉义以南雨势非常的明显，特别是在屏东地区。我们从下一张的雷达风场图很明显的看到，您可以看到呢，有一些台风的一些比较强的对流是一波一波的甩进南台湾。在过去的1个小时当中，雨量最明显的就是在高雄茂林，每1个小时的时雨量来到了86毫米，这是非常容易致灾的。而另外往南屏东的三地门，1个小时也降下来到了42毫米的时雨量。而今天雨下最多的地方，甚至出现大
暴雨的就是在屏东地区。在今天过去1个小时当中，屏东的3地门光是短短1个小时降下了106毫米的雨量，而另外呢，就是在屏东的坎顶的时雨量也一度来到了93毫米。所以说呢，其实雨量最多的地方就是在屏东，还有在高雄地区，特别是在屏东的坎顶，从今天到现在来到了中午的11点多，累积的雨量已经是来到了213毫米。要提醒大家，虽然是台风逐渐远离，不过呢，强的西南风把暖湿的水汽给带上来，所以这个雨啊，南部地区现在还会再下，恐怕到晚上之后才会逐渐的减缓。所以呢，我们透过一个影响时程，告诉大家什么时候雨才有机会会停呢？那么今天呢是沙德尔台风影响我们最大，而且距离我们最近的一个时间点。今天白天特别要注意的是，沿海的风浪非常的强，尤其呢在北台湾苗栗以北会出现8到9级的强阵风，而另外呢就是在台东还有屏东的恒春也要小心，今天呢可能也会有8到9级的强阵风。那么呢，像是在南部地区，你可以看到这个颜色啊非常的深，所以说在南部地区，特别是在山区，在今天要特别严防短延时的豪雨。而一直到这个台风逐渐远离之后呢，今天晚上开始很明显看到雨势呢就会逐渐的趋缓，但是晚上要注意的就是在哪些地方呢？屏东或者是嘉义以南的沿海地区，可能呢风浪还是比较大，还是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雨势。所以说呢，明天开始算是周休假日，不过水汽呢还是比较多，环境比较不稳定，所以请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务必要当心。以上是这一节的最新气象。我们从今天早上8点的卫星资料来看，台风呢已经来到了马祖北东方大概250公里左右的位置，台风中心已经非常接近华中的沿岸，预计稍后就有可能会从中国的浙江省登陆。而台风的暴风半径呢，目前是150公里哦，所以在这一段时间，今天白天它会逐渐的掠过马祖北方的近海。不过，当然随着台风登陆到中国大陆之后，暴风圈呢持续的缩小，强度呢也会逐渐的减弱。气象署呢会视台风减弱的状况以及移动的状况来判定今天下午到傍晚有没有可能会解除台风警报的情形。不过目前会是这个台风最接近马祖的时间点，所以在对于浪况的影响上是比较大的。我们在马祖的浮标其实有侦测到2.9公尺高的大浪，那我们预计在今天白天这样子的浪呢会是持续，而且风势呢可能会有稍微增强的情形。不过同一时间，因为台湾也是受到了西南风的影响，所以可以看到在台湾的高雄跟屏东外海呢，目前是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强对流发展，那其实也已经带来了非常显著的降雨。我们从今天的雨量观测上可以看到，光是今天一直到今天早上8点。屏东的北部的地方的话，其实日累积雨量就已经超过200毫米了。这当中，甚至在坎顶曾经出现时雨量90毫米以上的状况，是非常大的降雨。我们也持续的发布大雷雨的即时讯息，那当中可能也包含细胞广播，要提醒南部的朋友要特别留意这样降雨的情形哦。那至于未来降雨的状况，我们先从这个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哦。那雷达回波图上其实可以看到，除了在高雄、屏东对流发展的相当剧烈之外，其实这几个小时在中部的山区一直到台南的高雄的内陆地区，也会有另外的对流发展起来。这边时雨量的话，也有超过40到50毫米的区域哦，所以其实降雨呢也是相当的明显的。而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在北方这个是台风的外围的云系，随着台风登陆之后呢，其实它的云系也会慢慢接近到马祖地区，因此马祖在今天天气上面也会转得比较不稳定一些。所以从未来的定量降雨预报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6个小时一次的定量降雨预报。今天上午的话，在中部跟南部降雨还是相当的明显，而且除了沿海地区之外，我们预期比较强的降雨会逐渐的往内陆跟山区移动。我们预期在今天，包括了嘉义以南地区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或是豪雨，甚至在中部山区的话也会有局部性的大雨出现。我们目前的话是针对了嘉义的山区、台南以南地区发布大雨特报，其中屏东是豪雨特报。那我们也会视整体的降雨状况，随时调整特报内容以及大雷雨即时讯息的发布。这样子的降雨呢，预计到今天下半天之后会有逐步缓和的迹象。
不过雨势呢，有些地方雨势还是相当的大。那比较明显的缓和可能会是在今天的深夜之后。不过我们还是可以留意到，在今天深夜一直到明天的清晨，在西南部这边还是会有一些降雨的情形，有些地方甚至还是会局部大雨发生的状况。小时呢，我们带大家呢来看目前整个台风的一个最新动态。那最新动态就是告诉您沙德尔台风在今天早上呢8点01分的时候已经登陆到浙江玉环这个地方。那浙江玉环这个地方，大家可能有些观众朋友们可能觉得熟悉因为呢，短短50天之内有3个台风同时登陆浙江玉环，包括了巴威台风、白海豚台风以及今天的沙德尔台风。50天之内要登陆同一个地方，这几率坦白讲真的是非常低的。但是呢，在刚刚8点01分的时候，沙德尔已经登陆了浙江的玉环。那现在呢，您可以看到大致呢就是台风，也就是沙德尔台风，现在还是算在台湾的这个北边海面上那现在来说，它距离哪里呢？距离台北的北东方250公里的地方。目前呢，暴风圈又再次的缩小了，现在呢已经缩小到7级暴风半径150公里。随着台风登陆之后，那它的强度会迅速的减弱，当然暴风圈也会呢再迅速的缩小。因此呢，马祖要注意，因为此时此刻也是马语的风浪最大的时候。现在呢，已经测得在马祖附近海域已经出现了2.9米这样的一个浪高。那另外呢，其实它现在这边呢也开始有强风，所以呢也提醒马祖的观众朋友们，现在一直到今天下午的时间、白天的时间，都还是要小心这台风所带来的强风跟大雨。那另外呢，对台湾本岛这边北部海面，当然了，风跟浪的情况也是比较明显的，因此海上台风警报持续的发布。什么时候有机会解除海上台风警报？目前看起来差不多在今天的下午，快的话下午的2点半，慢的话呢就是傍晚5点半就渴望解除了。只不过呢，南台湾南部地区现在呢是有大雷雨即时讯息的。我们从雷达回波图进一步带大家一块来看，随着现在沙德尔台风虽然呢已经登陆到大陆，但是引进强烈的西南风。这西南风呢，早上清晨这一段时间搭配上海陆风的符合，不断的有旺盛的对流，甚至呢现在从上1个小时到现在，其实屏东都处在一个大暴雨的情况之下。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呢最大的时雨量在屏东的新屏还有83毫米。那屏东这边呢曾经出现过的最大时雨量，像是呢在这个今天清晨到目前为止，坎顶这边最大时雨量出现过91毫米。那新皮这边呢目前呢是83，但是上1个小时是89毫米。整个旺盛的对流集中的都是在嘉义以南的部分，因此高屏地区还有嘉义的山区，现在的雨势其实都是相当的大。像是大树现在的时雨量31，竹崎也有52毫米。整个对流现在延伸到了南投，甚至台中的山区。那接下来呢，气象署呢当然持续发布了大雨特报，甚至呢已经提升到豪雨特报等级。最主要呢就是针对屏东的部分。那另外呢，在嘉义的山区、台南跟高雄，现在还是大雨的范围。不过呢，这当然会随时滚动的调整。以累积雨量来看的话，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屏东坎顶已经突破了200毫米，高雄的小港也已经突破了100毫米。所以无论如何，我们还是提醒呢，南部的乡亲们还是要随时提高警觉，尤其山区脆弱，一定要特别小心。当然，从卫星云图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沙德尔台风事实上已经高低层分离，而且减弱成一个轻度台风。随着它已经登陆到大陆，当然强度会持续的减弱。今天的上半天可以说是风跟雨比较明显的，下半天之后其实呢会逐渐的趋缓，但是整个环境上还是以西南风为主导的环境。那么因此未来这几天的天气预报来说，我们还是要特别提醒，就算台风已经
经远离了，解除了警报。但是呢，在整个南部地区，包括礼拜六还有礼拜天这2天，其实都还是会有短暂阵雨，甚至局部大雨出现。那中部来说的话，主要是山区为主，那剩下的呢，其实主要的北部东半部都是以午后降雨为主。到了下个礼拜1、2要注意了，整个环境的风场会改变，所以呢，整个降雨的主场从南部地区换到北部地区了。所以无论如何，今天又是呢这个农历的满潮，大潮，所以我们也提醒，尤其在上午这一段时间，低洼地区还是要小心积淹水的现象。好，现在海上台风警报还在持续的发布当中，来听气象署的最新预报。马祖北方的近海，要提醒当地的民众朋友要特别留意台风的消息。另外，随着西南风的影响，目前在嘉义以南地区已经出现了显著的豪大雨，预计降雨在今天上半天还会持续。我们从今天早上8点的卫星资料来看，台风呢已经来到了马祖北北东方大概250公里左右的位置，台风中心已经非常接近华中的沿岸，预计稍后就有可能会从中国的浙江省登陆。而台风的暴风半径呢，目前是150公里哦，所以在这一段时间，今天白天它会逐渐的掠过马祖北方的近海。不过，当然随着台风登陆到中国大陆之后，暴风圈呢持续的缩小，强度呢也会逐渐的减弱。气象署呢会视台风减弱的状况以及移动的状况来判定今天下午到傍晚有没有可能会解除台风警报的情形。不过目前会是这个台风最接近马祖的时间点，所以在对于浪况的影响上是比较大的。我们在马祖的浮标其实有侦测到2.9公尺高的大浪，那我们预计在今天白天这样子的浪呢会是持续，而且风势呢可能会有稍微增强的情形。不过同一时间，因为台湾也是受到了西南风的影响，所以可以看到在台湾的高雄跟屏东外海呢，目前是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强对流发展，那其实也已经带来了非常显著的降雨。我们从今天的雨量观测上可以看到，光是今天一直到今天早上8点。屏东的北部的地方的话，其实日累积雨量就已经超过200毫米了。这当中甚至在坎顶曾经出现时雨量90毫米以上的状况，是非常大的降雨。我们也持续的发布大雷雨的即时讯息，那当中可能也包含细胞广播，要提醒南部的朋友要特别留意这样降雨的情形哦。那至于未来降雨的状况，我们先从这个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哦。那雷达回波图上其实可以看到，除了在高雄、屏东对流发展的相当剧烈之外，其实这几个小时在中部的山区一直到台南的高雄的内陆地区，也会有另外的对流发展起来。这边时雨量的话，也有超过40到50毫米的区域哦，所以其实降雨呢也是相当的明显的。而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在北方这个是台风的外围的云系，随着台风登陆之后呢，其实它的云系也会慢慢接近到马祖地区，因此马祖在今天天气上面也会转得比较不稳定一些。所以从未来的定量降雨预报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6个小时一次的定量降雨预报。今天上午的话，在中部跟南部降雨还是相当的明显，而且除了沿海地区之外，我们预期比较强的降雨会逐渐的往内陆跟山区移动。我们预期在今天，包括了嘉义以南地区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或是豪雨，甚至在中部山区的话也会有局部性的大雨出现。我们目前的话是针对了嘉义的山区、台南以南地区发布大雨特报，其中屏东是豪雨特报。那我们也会视整体的降雨状况，随时调整特报内容以及大雷雨即时讯息的发布。这样子的降雨呢，预计到今天下半天之后会有逐步缓和的迹象。不过雨势呢，有些地方雨势还是相当的大。那比较明显的缓和可能会是在今天的深夜之后。不过我们还是可以留意到，在今天深夜一直到明天的清晨，在西南部这边还是会有一些降雨的情形，有些地方甚至还是有会局部大雨发生的状况，这个是要提醒大家特别留意的。而另外刚刚有提到的，在风的部分的话，在今天白天，因为是台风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所以在北部地区以及马祖、绿岛、兰屿、恒春，风的部分还是相当的大。我们从风浪的预报上面可以看到，绿色的区域就是阵风可能有超过8级的区域哦。那主要是在北部的沿海以及马祖这边
另外是在恒春半岛跟兰屿，风势的部分呢是非常大的。好，台风让西南风对流旺盛，南台湾一定要严防豪大雨。北部地区的天气则是时晴时雨，出门还是记得要携带雨具。风力呢还是比较。好，今天就是台风最接近台湾的时刻了，风雨状况到底如何呢？赶快把时间交给淑丽。好了，这个小时我们要特别提醒的，那就是屏东的乡亲们，屏东的乡亲啊，现在大暴雨啊。现在呢，因为啊，整个呢这个沙德尔台风，因为距离台湾比较远，所以你从这张雷达风场图当中所看到的，上面这边都是呢沙德尔台风它的外围环流哦，那环流刚刚就又更远了。好，那问题是呢，沙德尔台风现在就在台湾的北边，它呢行进到大陆的过程当中，引下来的都是什么？都是呢强的西南风。这西南风从今天清晨啊，逐渐的增强，现在已经达到了最强的时候了。那请看哦，整个对流非常旺盛的，从今天清晨到现在，嘉义以南啊，很多地方这种豪大雨其实是没有停过的。那甚至现在啊，这个小时屏东大暴雨哦，现在坎顶的时雨量每个小时是89毫米，然后呢，屏东的春日63毫米，另外呢，嘉义这边竹崎也有40毫米，高雄的仁武也有32毫米，所以可以说呢，就是从啊嘉义以南的部分，从嘉义、台南、高雄、屏东，现在都是有短延时的豪雨出现了，所以我们特别提醒哦，就是呢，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跟乡亲，随时随地要提高警觉，特别是今天又是现在啊7点这个时候，7、8点这个时候又是满潮的时候，那低洼地区一定要小心这种积淹水的现象。好，不好意思哦。那接下来我们就从啊这个气象署发布了豪雨特报，上一个小时还是大雨特报，但是这个小时已经变成豪雨特报，最主要就是针对屏东，因为呢屏东现在的雨势实在是太大、太猛、太急了，所以呢已经啊晋升为豪雨特报警戒的范围。那嘉义山区还有台南跟高雄，现在还是大雨特报的范围。那累积的雨量来看的话，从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就是高雄、屏东累积的比较多，目前坎顶已经快接近200毫米了，高雄的小港也已经呢有102毫米。如果2天下来，在屏东坎顶这个地方，昨天到今天已经逼近300毫米了。所以我们从警报区域图、警报单当中，我们就进一步来看看沙德尔台风在今天呢是距离台湾最近，那风跟雨的影响，尤其雨的影响是最为明显的。目前就在台湾的正北方，距离马祖的是在东北东方，差不多呢290公里这样的一个海面上。那我们可以看到呢，从现在一直到今天接近中午之前，它的中心就会逐渐的往大陆浙江一带登陆了。主要呢是因为它现在的行进速度也变快了，目前每个小时行进的速度呢是23公里啊。现在7级风的暴风半径差不多是在180公里左右，那么因此预计中午前后它就可以呢登陆到大陆地区。今天下午的时候，其实随着它登陆，然后呢强度更减弱，暴风圈范围更缩小，所以呢预计下午左右，差不多呢快的话下午2点半，慢的话呢下午的5点半。气象署就有可能来解除海上台风警报，但这一段时间我们要特别提醒马祖喽。虽然马祖现在发布陆上警报的几率低，但是它最接近的是呢，这个台风，所以啊，接下来风强雨大在所难免，所以还是要特别小心。那接下来我们透过影响时程，很快的要来告诉大家。今天白天当然就是沙德尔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候，那各地呢来说的话，新竹以北呢都有强阵风，另外一个强风区是在呢恒春半岛到这个台东东南部地区这边。那马祖呢强风大雨就开始逐渐的明显起来，南部现在已经有短延时的豪雨，一定要特别警戒，尤其在山区的部分。那中部地区来说呢，就是呢平地是偶尔局部有一些间歇性的
短暂雨，但是山区的部分今天还是会有局部性的大雨，尤其在午后，在热对流一加强的话，中部的山区不排除也会有呢这种呢强降雨出现的。那另外北部的话，主要是风，然后偶尔会有一些阵雨，然后偶尔会出一点阳光，就是这样的一个天气。东半部的影响比较小，但是东半部呢，靠近中央山脉比较偏西侧的地方，还是会有降雨的，也局部会有大雨的。那其他地方就是台东跟花东纵谷的部分，要注意会有焚风的现象。今天晚上因为这个台风已经登陆到大陆去了，所以呢，主要风跟雨的部分就会明显的缓下来、小下来。但是因为持续的西南风，因此呢，在这个西南部地区还是会有降雨。所以最后淑丽再次提醒了，因为现在刚好是出门通勤的时候，那尤其呢，今天又是农历的大潮，尤其在西南部沿海低洼地区，也要小心这种积淹水的现象。时间再交还给嘉如。